当辅导员找我们干嘛？明年不是有团体比赛嘛，想让我们一起组个队，有什么拔河呀、两人三足啊。你确定都参加吗？对啊，我是班长嘛，大家都想让我帮忙比。同学之间互相帮忙是同学之间的义气嘛。同学，互相帮忙是同学之间的义气嘛。如果以后有人欺负你，你就让他们去八班，找你老大。你刚才说什么？就义气啊，怎么了？没什么，你到了。啊，哎，等一下，我可以跟你在一起吗？ 不是，我是说，我们不是男女班长吗？所以我们要不要一起组个队什么的？不是那个意思啊，你千万不要误会。那我应该需要想成什么意思啊？就是没什么意思，就没事了，谢谢啊，拜拜。